这张胡景春好哥哥怎么说？他们要选四个点，好远。那我只能让你成为一个不可一世的赌徒了，大帅。好的，我就喜欢不可一世的赌徒。有生之年，我居然可以打传送约瑟夫。看一下这把你能不能成为不可一世的赌徒了。好的。对，这个地方是右边的板子那里，这个电这个照相机有轮廓的，你应该能看见的。嗯，看到了。秒拍，秒拍。嗯。秒拍，然后你进入镜像到海边。海边的板子，到海边的板子，嗯，左边看看，右边看看，好，显示方位得关了，看到了吗？没有，左边没有，看看右边，哎，有小红点，有红点，看到了，走过去，走过去，好的，这把翠我其实用处不大了，因为是一个秒拍点，嗯，然后牵着他一路走，击球手来了，击球过来了，坏了，那压迫一下他，压迫一下他，对，你先不管他吧，直接去他出生点嘛。他终点在那个电机在那电机那边中场电机那边、啊、不是左边、啊、左边、啊、好好好对左边这个位置你稍微找一下看看有没有可能在这个板子那里呢上面那个板子那里哎我好像看到红点了啊红点哎老师他在他后面坏了呀坏了呀坏了呀这边这个板子吗你说的是不是我说的其实是那个哦哦哦那上面这块板子这里上面这块板子对，但是时间来不及了。嗯，嗯，这个第一个印象有点爆炸呀。那我们管不了这个击球手吧？现在不，主要是你如果说签，因为你砍了调酒镜像嘛，那他如果直接过来干扰你，嗯、你这个镜像肯定是签不了的、嗯，所以只能去管他的镜像，但是没找到。啊，主要我也反应慢了，主要。不，没事。这把的话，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击球手是没有大心脏的，待会儿可以针对一下，嗯、我觉得。嗯，我们现在要怎么做？现在怎么做？你先东张西望一下，看一下哪台电机在修。好的，中场一台，前面然后前面有一个先知，对吗？啊，嗯，直接拍照吗？嗯、等七秒钟拍照。嗯，好的。海边一台，然后拍照，拍照，然后直接进入镜像，然后到到那个小船那里，小船那里找一下先知的镜像，这波很关键，一定要找它的速度够快。好，非常关键。左边看看，左边。船上没有，不是这里，右边，对，前面这里，对，看到了，砍两刀，哎，人呢？砍两刀，赶紧去木屋那边是一个勘探员或者调酒，好的，嗯，然后，嗯，先如果说木屋外面有椅子的话，先挂这个木屋外面的椅子吧，没有椅子，那你只能打他了。完了，只剩两台电机了。没事，没事，享受过程就行了。对，赌徒吧。对，可以，挂了吧。然后无人生还亮了。啊、你回溯往后面回一下，你看一下哪台电机在修呢？海边在修，你穿海边吧，不然海边是一个调酒，海边应该是一个调酒的。这边没有找到的是没事其实我说的是厕所你传错了没事其实是我说错了没关系没事我们还有下一个镜像的机会吧应该没什么机会了那个大帅你知道怎么点左上角还有右下角吗怎么剪啊不是你知道怎么点开左上角还有右下角吗什么叫点开左上角和右下角啊没事你不知道最好、嗯、那个你去前面那个照相机拍照吧好然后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谁、啊、调酒砍他镜像好坏了真的坏了这把是我那个指导的有问题没事这主要是这张地图确实它不适合约瑟夫打你要这么说那我就认可你吧对我懂的这张地图它本身就大主要是第一个镜像它过来干扰不让你挂、嗯、然后如果说找到镜像的话把它挂起来那是有机会的打它汽油刀什么这把有先知说实话这个阵容太硬了太难搞了没关系嗯，这里两个人都在脸上。
哎，压力爆大了。没关系，难免的，这把我们留一个。对，留一个可以可以可以。这把我担心一个都留不了，说实话，因为没带一刀，是我的抉择有问题，是我的选择错了，大帅。这个兄弟他没有大心脏的，我们就。哎呦，破轮。哎呦，可以可以可以。好了，大帅，是时候那个充分发挥自己的想法了。好的。我就那个先那个闭麦了。好，剩下的时间就交给我自己了，是吧？对对对，剩下的事情交给你了。好的，那个我已经指导到这里了，加油！我现在我的目标就是抓这个击球手，因为就是他搞我，然后好的好的，因为他没有大心脏。啊，好的，对吧？先知的鸟我们也逼掉了。对，但是三个球的击球手你怎么抓他？我觉得他压好之后，可能你都抓不到他，你觉得呢？我可以拍个照。我觉得拍照也不行，拍个照也不行，坏了。哎，真不好搞了，三个满血，一个残血，但是这个残血是双弹飞轮，很能溜。嗯，而且地窖在这个大门，他们如果要打大门的话，三个人扛刀也有点危险啊，是吧？他们要打大门，我们就等等机会了。嗯，是吧？没什么机会了，是吧？机会是给不放弃的人。OK OK， 说得好，大帅。但是你四个人没有一刀，你如何应对呢？就是不放弃，等待他们的失误。OK OK， 可以可以，这个大局观，我只能说我很佩服。如果是我的话，我已经左上角遇上，哇，这么帅吗？挂哪里？挂哪里？问得好，这个问题。挂小船。挂小船。OK。挂小船，或者先挂小船吧。好，你都已经走到这边了，我也不好意思叫你走左边了。好的，没事。只要我不放弃，我就还没输，除非游戏结束。可以可以可以。怎么说，调酒师来了。调酒师来了。勘探员也来了。勘探员拿着三个磁铁过来了。嗯，先知也来了。先知也来了。好的，先打一刀。好的，先打一刀。先知开始吸鸟了，大帅。没事。我觉得小门应该开了，你觉得呢？我有传送呀。你传送？套加速九。啊！哦呦！而且还套了个鸟。嗯。坏了坏了，这把是我的问题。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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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只要做到尽人事，听天命。我们已经努力了。那可以。心态可以，心态可以。嗯，左上右下是什么意思啊？左上右下什么意思？你点开左上角看一下呢，就是那个 ESC 啊。哦哦哦哦哦，这个意思。嗯，好的好的，这个意思。那我们就左上右下了，他们都不走，我们赶紧下一把。OK OK OK， 你掌握得到的精髓。好的。这把好哥哥可能高估了我，给我来了一个不可一世的赌徒，结果呢，我们压了大，他们选了小，没压中。